希望2022年每一个人都能像我一样幸运，笑口常开。新年第一天，许多明星艺人都纷纷发视频献上新年祝福。久未露面的全红婵妹妹也录制了新年视频。视频中，全妹穿着红色运动服，站立笔直地对着镜头说：“希望大家新的一年笑口常开。”有网友评论道：“妹妹拍摄角度真的是一如既往啊，实在太可爱。”前段时间，全红婵在阿联酋参加跳水比赛，尽管有场地限制等等因素，但最后全妹还是以全部第一的成绩脱颖而出，在比赛中再现水花消失术，引得现场惊呼，连国际泳联的主席都对其赞不绝口。还有网友感叹道：“只要有全红婵的地方，就会有红旗飘扬。”如今全妹的祝福咱们都收到了，也希望她在下一次比赛中还能创造奇迹。She makes Fina very proud. Okay, so we hope to see her again and again in the World Championship. And Happy New Year. 祝您节日快乐。谢谢。